博人动用科学的力量击败了我爱罗的杨子欣西。正当博人准备和鸣人碰拳时，鸣人却一把握住了博人的作弊器，并质问博人这究竟是怎么回事。场内顿时掀起一片哗然。鸣人向众人说明这是科学忍具，不需要消耗查克拉就能使用任何忍术。博人的这种行为属于作弊，于是鸣人取消了博人的考试资格，之前拿下的冠军也宣布作废。听到这样的结果，露台也向博人发出了灵魂拷问：难道你和我的对决也是假的吗？一下子场内哗然一片，大家都在斥责博人的这种行为。接着鸣人摘下了博人的护额，并表示博人没资格当忍者。就在这时，片主走了过来，借着博人刚才的表现，赶紧为自己的科学忍具打了一波广告。博人眼见自己被骗，一时间愣在了原地。突然鸣人察觉到一股强大的查克拉，接着鸣人抬头望去，结果没想到是2个大筒木。接着金氏桃式落到地面，开始对场内的众人发起攻击。一瞬间场内乱作一团，大家都纷纷逃命。此时金氏一斧子劈向佐良娜，好在被佐助及时救下，随后佐助警告金氏